人数也比较多嘛，有9个，然后每一个都很好，因为他们9个都代表不同的，就像你刚才说不同的那个专长跟领域，有导演，有音乐，有解剪接，有摄影，所有都有，对，还有那个学者，对。所以这个这个讨论过程其实是蛮重要的，这种表述对某一个电影。然后慢慢是集中下来，就得到一个共识。就好像我刚才说，其实蛮多的奖项，当然不是全部，我忘了，起码好几个很重要的奖项。就是说到讨论到最后那一轮投票，其实基本上，每一个评审都被其他的评审就得到一个共识，跟说服了，所以对，就还好。讨论是漫长的。可是整个气氛真的，我虽然当评审的那个经验不是很多，可是在我的经验里面，的确是蛮开心的一次。是，我们从来没有任何争论过，或是那个没有吵架的，没有完全。OK，了解。那其实这样子的一个结果，你们这次的一个整个评选的过程，有看到台湾电影的一个新的方向吗？或是一个新的现象？也可以说有，因为第一就像刚才斌哥所说，很多新人，当然新人在整体方面那个表现都可能有不平均，可是其中一个方向我们好像看到的就是说，很多新人出来，都想走向这个类型片方向，我个人是觉得类型片是很重要。特别是对一个电影工业来说，所以可是类型片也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它需要比较累积多的经验，比较多的那个机缘，所以在这方面来说，因为它还算是起步嘛，所以表现起来可能是有一点不平均，所以在这样情况底下，其实你看只要我长大，本身不是一个类型片。而且他也就是说走向另外一个方向，可能也因为这样子，他的那个真挚就蛮打动我们评审的。当然也不是说那些其他类型片不好，只是说像我刚才所说，可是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说，我觉得一个电影的工业，它最需要的另外一个元素就是演员，当然是演员兼备明星最好。而我们也可以说，在今年看到选出的2个演员，起码我们很相信，第一，他们真的有一种星光；另外就是说，他们都很年轻，然后那个潜质真的会很大。这个我也是觉得，台湾电影发展它的工业，或重新发展它的工业，很重要的一环。